挑战者大家好，欢迎收看传说五间新闻，我是你们主播一直以来官方都十分重视大家的想法，这次也收集了社群上大家较在意的问题，并特别邀请策划团队进行线上连线，一起来听听策划怎么说。大家好，我是 Arena Mufferry 的游戏策划 Sean。 每天呢，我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打开 Facebook、Instagram、YouTube 和 Threads， 仔细的去阅读大家的留言。也谢谢杨梅，每天都会去收集成千上万的留言建议给我们。除此之外呢，其实我也是一个传说对决的忠实玩家，每天日也打夜也打的，亲身去体验大家所遇到的任何的问题还有挑战。感谢各位挑战者们给予我们的建议，而我们也会持续的努力改进，为大家带来更好的传说对决。这个功能呢，在后续的版本中已经有更新的计划了。未来我们预计会增加进度条，让大家可以随时拖动想要看的地方，回顾自己的精彩操作，同时也可以观察自己、队友甚至是对手的优点，还有不足可以学习的地方，让使用者体验可以更好，离璀璨传说更进一步。检举机制的议题绝对是我们最在意的内容之一，那我们每个版本其实都有专门的一个小组在持续的去更新啊，还有研究如何更有效的改善检举机制，包含可能使用更智慧的演算法来分析一些检举的内容，或者像增加人工整合来处理一些复杂的案例，或者是改善挑战者的回报流程，确保这些问题都可以被及时的关注还有解决。不过这些逻辑层面的内容可能没有办法很立即显外的展示出来，但是我们会持续的去努力，然后维护公平跟健康的一个游戏环境。配对系统其实也是我们不断在调整的内容之一，每次的版本调整的内容可能包含像改良演算法啊，然后考量更多元的数据等等，希望能够更精确的评估大家的实力，然后进行动态匹配机制来减少一个实力差距的问题。这些调整涉及的层面其实很广，然后每一项逻辑的调动都会需要经过一件精密的计算跟审慎的思考，才能确保配对的稳定性。我们会持续的调整，然后让大家可以有一个更好的游戏体验，也感谢大家的包容还有耐心。OK， 这个我们知道了，这个内容将会安排在后面的版本中，同时也会增加一些亲密系统的功能，很像是让挑战者有更多的互动，更丰富的一些奖励，让大家可以跟朋友之间的关系更紧密，游戏也可以更顺利一些。有说大家的愿望了，后续的版本中会去改良这个功能，让大家在解除好友关系之后，亲密度可以去保留，减少因为可能是关系的变动啊而带来的失落感，同时也鼓励挑战者继续在游戏里面建立还有维护更深更亲密的一个关系。除了以上的内容，其实我们也针对这次新版本有进行了一些 bug 的修复还有改良，挑战者们都可以在官网上面去做查看。谢谢策划团队，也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好开心你留到最后，期待下次与你再见，拜拜。